不愿只被当范冰冰的弟弟，范丞丞写词道出心酸。这些词都是讲了关于我自己从小时候的感受，然后到长大的感受。肯定我们是最棒的，就可能像 Can't Stop 一样，就是温柔可刚。2066那天我在青岛出生，和别的孩子一样在小时候哭大声，但剩下了那些伴随我的谩骂声，我对梦想开始质疑，都是开始发梦。我已经慢慢长大，才入了这个社会，我曾经高傲自大，得到了您的恩惠，可您却不再高大，我才感到了懊悔，你眼里流下的泪才是我犯下的罪。哇，这首歌特别戳我，他那个歌词，然后配合一个表情，让我想到了很多事情。心酸。我调皮一下。哦。程程的歌词里面也写了一些自己的成长经历，要不要就这个来聊一下？因为小时候嘛，然后哎呀，我觉得他们写的歌词一下就把那个感情传达到这了。大家就是可能不知道我是弟弟啊，或者还是什么，就对我的质疑声就蛮大的嘛，然后就我想通过我自己的努力，然后呢让我的家人看见，然后我就不想因为是因为姐姐的弟弟而被知道，我想是因为是范丞丞然后被大家知道。对的，希望晨晨继续努力，用实力让更多的人认可你，加油加油，我们所有的练习生。